念佛蒙开示。唐代的法照大师是净土宗的第四祖。大历二年，大师暂居在衡州的云峰寺。一天早晨，大师正在用粥，忽然看见了玻璃面映出了五色云彩来。再仔细一看，云里面还有山有水，含一座庄严无比的大圣竹林寺。哎，这是什么地方呢？隔天，大师又在玻璃看到了这些圣庙的景象，向人问起，才知道是文殊菩萨的圣地五台山。后来法照大师遇见了一位老人，老人问他，你曾经发愿要朝礼五台山，为什么现在你不去了呢？时节艰难，恐怕前去困难重重，只好取消了主意。有志有愿就能够去的，怕什么艰难呢？法照大师听了以后还不晓得如何回答，忽然间这位老人就消失不见了。大师心里想，这样的因缘实在奇妙，因此他就重新发愿，法照愿奉此身礼观大圣，就算此去有大火冰河所挡，也终无退堕。大历四年，法照大师就和几位同道的人由南岳前去，一路上果然平安顺利。大历五年四月初六，大师一行人来到了五台县佛光寺。当天深夜四更，一道奇妙的光明从远处射来，照在法照大师的身上。啊，为什么会有这样的光明呢？大师就跟着这道光明来到了一座山下。山下有溪流，溪流旁有道石门，门旁站了两位童子。我是善财童子。我是南陀童子。请大师跟我们来。法照大师就跟着两位童子来到了一座寺院。他抬头一看，寺门有块大金榜，正题着大圣竹林寺。院内黄金为地，同时宝塔华台玉树充满其中。哎，这不是我在钵里头看到的吗？欢喜异常的法照大师跟着进入了讲堂。讲堂内，文殊菩萨在西，普贤菩萨在东，都高坐在狮子宝座上，为万千大众说法。这时，法照大师就礼拜两位大士，并且请示他们。大圣，佛法浩瀚，不知道修何法门最为切要。文殊菩萨就告诉他，念佛是诸法之王。法照大师听了以后又问，应当如何念呢？西方极乐世界阿弥陀佛，彼佛愿力不可思议，你应当以心念阿弥陀佛，命中决定往生，永不退转。说完这句话，文殊和普贤两大菩萨就为大师摩顶受记。后来法照大师更加一心念佛，誓愿求生极乐净土。有一天，大师正在念佛，
忽然看见一位印度僧人对他说，你的莲花已经成就了，再三年就开了。三年过后，法照大师就告诉大家他走了，说完就端正身子坐着往生了。